冬天就是要玩火，尤其是露营的时候更要玩火。有的人玩大的烽火台，我们玩小的烽火台。我们今天有收头这边寄来了2组小的迷你烽火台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迷你烽火台，还有这一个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开箱试看看。这里面有什么？这里面，收头的说明书、组合说明书，还有一个便利的吸型带，再来就是这主体了。主体里面这个是6片式的隔板，里面有6片隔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 2片底板。那我们来组装看看。OK， 组起来就是这样。好，小的，来，我们再来开一次小的，小的是4片隔板。哦，小的有附一个收纳的带子，松紧带。